我是多多助眠的博主。上一节课我们讲到了这个如何利用阿比整蛊来洗我们这个触发的领悟它的一些特项。那么说这一节课我们来学习如何用直播伴侣我们整个今天这个开播了我们如何来开播那么说首先我们前面的工作都已经准备好了，对不对阿比整蛊这个 OBS 打开了我们的这个麦播也打开了。那么说现在我们在 OBS 里面一定要点一下启动虚实摄像机，一定要打开。好 OK， 打开之后现在我们就要开始把我们的这个阿比整蛊我们需要触发，所以说我们需要什么来填写自己的抖音号我这个多多助眠的抖音号就是 WAN55667889，然后点击保存就 OK 了。好，现在我们需要什么呢？登录我们的直播伴侣，直播伴侣登录就是我们需要直播的账号，点击抖音，然后在手机上你登录的这个账号，然后点击手机左下角有个手艺，上面有个加号，然后点加号之后扫一扫我们扫一下这个码，然后在手机上点击确认登录。那么说我们的这个直播伴侣这个账号的登录我们就登录好了。那么说启动好之后它是一个横屏，这是默认的一个状态。那么说我们需要什么呢？把它设置成竖屏在这里点击竖屏。好，现在我们就需要什么？我们把这个 OBS 这个图像加载过来，然后点击添加摄像头它默认就会给你采集到了OBS 类。然后我们下面的参数这里1080×19230帧，这里的话默认它是这样子的1420一定要把它讲 YY2， 然后这里的话它默认是601，我们要把它改成709。然后色彩空间是全部，你看到没？全部这个画质它是非常的蒙的灰的，所以说我们一定要选择局部看到没？这个局部这个画面就非常的清晰这边的设置的话就完成了。这些美颜什么这个美妆滤镜这些都不需要打开都不需要，然后我们来关闭。那么说我们再在这里的设置直播设置来了解一下。然后我们的视频的话它这个初始状态是智能推荐智能推荐的话它这个是画质没有你们想象的没有那么的好当然你可以点蓝光也可以。如果说你电脑比较好一般就是智能推荐。如果说你电脑比较可以这里的话你就可以选择它的一个输出1920 1080，然后码率的话选8000 30帧。如果说你的显卡比较好，你就选显卡；你的 CPU 好你就 CPU我的显卡是2060的，然后高级这前面的都可以都不用考虑，不用去弄。这里呢色彩空间是709然后市场范围是局部。CPU 编码优先你可以点 CPU 这个一定要打开 OK。 现在我们的整个一个直播的准备就已经就可以了。那么说我们回到阿比整蛊里面，让我们测试一下比如说我们调试，点一下调试看一下OK， 我们整个的一个程序它是 OK 的。那么说我们再点一下我们的这个区它需要把这个播放完了之后，然后呢执行我们下一个区看到没这个区有了，我们再点一下。好 OK， 我们一定要有个习惯我们在开播前准备好了之后，然后这些都调试一下这样子看有没有出错什么之类的。但是这样子直接开播它是一定会被封掉的因为这个是一个不是非实时直播非实时直播。所以说如果说你有防风技术你就你可以自己去解决。如果说你不能解决这个防风问题，那么说报我们的一个高级班高级班的话，
我们会跟你解决这个防封问题。如果它不会封啊 ，OK， 开启直播之后啊，点着开直播，然后这个阿比整蛊，这里的抖音号一定要是你直播的这个账号，它的一个抖音号，然后切记一定要连接到直播间。第一次连接的话，它会弹出来一个扫码，扫码之后就 OK 了。一定要切记，一定要连接到直播间啊，不然的话，这个特效刷这个礼物特效它是不会触发的啊。切记这里一定要把它给连接到直播间。好，我们就讲到这里。